我这不是跟您一样吗？为达目的，不择手段。你这跟谁说话呢？我在跟一个为了利益拆散自己儿子婚姻的好爸爸、好爷爷在说话呀。 你终于知道了，对呀，你从小就是一个城府很深的孩子。当年是我想的不够周全，害得你妈妈生病，你爸爸郁郁而终。可是这么多年，我心里也不好受。 毕竟那个是我的儿子，齐州。当你5岁那年进入我们傅家门，你就是家里的一份子啊！你去想想，爷爷怎么亏待过你？哼。 嘴上说是一家人，事实呢？我为云深做什么都是理所应当，而云深为我做的，哪怕是一小点儿，你们恨不得我刻在心里。如果这个就是你所谓的不亏待，是的，我都记得。当年明天，要他们将他支持。 怎么样才能够原谅爷爷？爷爷，你该不会真以为我想当那个总经理吧？你错了，我要让鸿石收购凌天，把凌天拆分卖了，我要让凌天制药这4个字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 怎么样了？暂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现在处于昏迷状态。那他什么时候能起啊？不确定，还需要进一步观察。